小三角龙12克，6厘米。朋友们，我跟你们说，钓鱼的时候碰到暴躁小黑鱼可太让人头疼了。但自从我用上了小三角龙，这问题就轻松解决啦。它拉重12克，体长6厘米，是用 PVC 材质做的，而且它可是小雷蛙中少有的大钩膛雷蛙。重鱼帅那叫一个拔群，别的雷蛙可能让黑鱼跑了，但小三角龙不会，它能极少跑鱼，能牢牢打穿黑鱼上颚。有了它，钓黑鱼就跟玩儿似的。心动的朋友赶紧点击购物链接，看看现在有啥促销优惠吧。小三角龙。